吃完脆皮炸鸡，再来吃个酸酸甜甜的珍宝猪酸条，解解腻吧。它外面裹了一层酸粉，入口是果味满满的酸爽感，等酸味过去，后条是甜甜的水果香，咬起来是软中带有嚼劲的啫喱汤，多种口感刺激味蕾，缤纷果味清爽十足，可以撕着吃，卷起来吃，可牛可辣，多种吃法，好看好吃又好玩。它还有其他2款迷你酸条和1米酸条，迷你酸条一口一个，适合跟朋友分享。1米酸条超长长度，真的有1米哦。爱吃果味酸糖的直接冲，大品牌放心吃，而且还是范丞丞代言的哦。现在哪里？我每天都。